嗨，亲爱的魔法家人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嘉伟。今天我们要来做核心肌群的训练。那什么是核心肌群呢？所谓的核心肌群，就是像房子打地基一样，我们的身体也需要有基本的训练强度。那当然，经过长时间的训练来累积，你的核心肌群就会越强。当你的核心肌群越强的时候呢，你能所做的更上面一层的运动，它的强度就能超乎你的所求所想。所以现在我们来做一套基础的、基本的核心肌群训练。那它总共有5个动作。第一个动作就是所谓的撑体。什么是撑体？撑体就是利用我们在地球上面的地心引力的动作，让我们的身体能够训练到一些我们不常用到的肌肉。那这个动作就像这样子，不会很难。那这个动作的要点有几种？有以下几项。第一个，你的身体你的头、你的肩膀以及你的腰部，还有屁股跟大腿、小腿要成一直线，像这样。第二个，当你在做核心肌群，当你在做撑体的时候，你的肩膀要放松。然后你的腹部跟你的腰肌肉要用力，把你的整个腰往上抬，不能超过太多，也不能太下垂，这样都会造成不好的训练效果。所以我们要往上抬，抬到一定的量。你觉得就像这样，然后你的胸脚要并拢。对，那当然这个要点就是你的肩膀一定要放松。肩膀不能出力，我们做这个动作的时候，我们肩膀会常常出力，这是错误的动作。那我们肩膀放松，然后腹部的肌肉将腰部往上抬，这样子就是所谓的真正的就是最有训练效果的撑体。那么你可以先从30秒开始做，但如果你觉得30秒太轻松的话，你可以做一次1分钟，这是没有问题的。好，再来是第二个训练项目。第二个训练项目就是所谓的侧撑体。什么是侧撑体呢？就像撑体一样，只是我们是侧面的撑体。那侧面的撑体是如果你是面向右边，就是用你的左手支撑你的上半身。那我们的小臂跟我们的大臂要呈垂直90度，不能太前面，也不能太后面，呈刚好90度才不会造成训练的伤害。那我们的肩膀跟我们的大臂要平行，不能弯下去，也不能太凸出来，就是平行。然后再来就是我们的身体跟我们的脚要成一直线，我们的右脚摆在左脚上面。不要放下去，摆在左脚上，然后撑起来。那这个动作的训练的，这个动作最标准的也是我们的肩膀要放松，用你的腹部的肌肉将你的下面的侧腰部往上抬，然后你的头、脖子不要往下弯，要打直，就像这样。然后你的脚所以我们的头、胸部、腹部、小腿、大腿也是会成一直线，就像这样。那你的右手可以叉腰，这样子比较轻松。那当然，如果你觉得这样子太累的话，你的小腿可以放下来，可以放下来做辅助，就像这样。当然。这个动作也是30秒，一组30秒。那如果你觉得太轻松的话，当然也是可以做1分钟啦。但是通常这个训练是比较累的，所以建议先从30秒开始。当然有右边就有左边，所以左边就是一模一样。来看哦，看我的姿势。就像这样，一直线，
一直线，一直线，大家了解了吗？对，那你的小腿可以撑起来。如果你的小腿可以出力的话，那是最好的。你的腹部出力，你的小腿也可以一起出力，因为你可以把你的小腿往上撑，让你的小腿跟你的地板的距离更加的大，那你将会达到更多的训练效果。就像这样。那如果刚开始训练可能没有那么多的肌肉量，小腿放下来，这样是 OK 的。那这样一组30秒。好，接下来第4个动作。第4个动作，首先2只手跟你的肩膀同宽摆在地上，然后很像伏地挺身的预备姿势。这个时候，这个动作就像赛跑一样，起跑。所谓的起跑，就像起跑的预备动作。那我们是只练腹部的下腹部的肌群，所以你可以照着你的训练量来转换它的快速度，可以很快，就像这样，就像一般跑步一样，就是脚往前踢。那这个动作的训练要点呢，就是你在用力的时候，你的腿尽量不要用力，用你的腹部将你的腿往上带。但我知道一开始都很难，没关系。如果一开始你腹部还做比较没有力的话，没关系，我们可以用腿来做一个辅助，那我们就可以达到训练效果。好，这是第4个动作。再来第5个动作，也就是最后一个动作。第5个动作呢，也是一样，2手与肩同宽，然后也是一样，伏地挺身预备姿势。那么这个动作叫做膝碰肘，也就是你的膝盖要碰到你的手肘。那么我们采取侧面碰左脚碰右手，右脚碰左手手肘的方式，像这样。这个动作不要做太快，因为这个也是训练到我们的腹肌以及核心肌群的强度，慢慢来就可以了。你可以视你的身体状况而定，尽量碰到手肘，没有碰到手肘没关系。对，就像这样。好，这个动作你也可以做30秒，又或者是你可以选择做30下。对，那当然你看，其实这5个动作就已经非常的有训练效果了。你看，我才做5个动作而已，就有满身汗。那当然，我们每天大概只要睡前花个5分钟到6分钟，或者是中午跟睡觉前都花5到6分钟。那我相信过1个月之后，你会发现你的身体的素质还有身体的强壮就会提升非常的多。那很开心今天能够跟大家来见面。那我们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